抓着那看。洗个澡要爱干净，要爱干净。洗个澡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，焯水，打帽子。适应它，又不是说要下锅，又不是说上面，这不是很好吗？抓着它看，这样不是很好吗？这样不是乖了吗？对不对？它想咬我，一过去你也想洗，你看，你看，被你挠的，被你咬的，你看。重洗，这样不老实了吗？又把嘴张开，又想咬我哦！洗得干干净净的，上床睡觉嘛，对了吗？你的嘴张这么开，抓着它看，想咬我。这样不老实了吗？对不对？肚子3个。接着，肚子冲一下，不冲洗干净，沫子吸进去了，可以了，给你擦干，啊，要你命一样洗个澡。剩下10%哦，只剩10%了，能擦干90%的水分。